教育部透过五大面向，在积极推动我们青年学生跟参与国际事务以及国际服务。这五大面向包括课程的研修、交流的研习、志工的行动、体验学习以及竞赛的参与。那么透过这几种面向的努力呢，使得我国的青年能够获得多元的国际事务参与管道，进而拓展了我们青年的国际视野。在国际化的时代潮流之下，确实有必要来持续扩大我们未来下一代的国际参与。所有的部会都能够积极思考相关的一些青年创业的法规呢，能够尽量的松绑，让我们在国际化方面可以更加的有弹性。我们国家整个社会提供这种国际视野跟国际连结的机会并不算非常的充分，怎么样提供我们的年轻世代来增强他们的国际竞争力跟扩大他们的国际参与能力。如果说各部会都能够尽量去提供协助的话，我相信我们对于我们年轻人的照顾会是新的里程碑，创造一个更开放的活泼的环境，让他们有机会去学习去成长。我希望青年发展署能够扮演初步借接的窗口的角色，然后很清楚各部会的资源能够迅速的去连结或提供，那这一点让我们共同来努力，来帮助我们台湾的年轻的朋友。